竟然没有 HiRace 小金标认证，这耳机自带22种音效，却悦耳动人。就是它 ，Anker 旗下的 Soundcore Liberty 2 Pro 真无线蓝牙耳机。耳机的外包装由一层塑料薄膜袋包裹，整体与包装十分适配。而且包装背面还带有独特的开封处，从开封处撕开，就可以脱掉塑料袋薄膜。包装盒整体带来独特的磨砂质感，而且还有 Grammy 标识，其余面都是耳机的介绍图样。除了包装上磨砂的质感外，还带来了特殊纹理的装饰点缀。从包装的侧面打开，映入眼帘的是耳机的同轴圈铁的发声构造，这是耳机悦耳动听的奥秘。继续再打开盒子的同一侧，撕开该处的封口贴，就可以打开包装盒上透明的盖板了。继续取出盛放耳机的夹层，下面带来了耳机的所有配件，一份整齐收纳的合格证、说明书等。接着带来4×4排列的8套硅胶耳塞，这个数量是众多真无线蓝牙耳机中罕见的。充电线附有 Powered by Anker 字样的魔术贴，让充电线免除缠绕的困扰，方便日常收纳线材的使用。取出耳机，耳塞防尘网采用独特的金色风扇叶结构，有别于其他耳机的防尘网，带来更好的透音效果。耳机正面带有 Soundcore 的 logo， 左右耳机各带有一个按键和2个支持降噪功能的麦克风。接着取出电池仓，在电池仓下面发现有一张全英文的快速使用指南。电池仓采用独特的滑盖开启设计，内部带来镀金充电触点，还有 L 和 R 左右放置标识。滑盖设计带来独特的手感体验。在电池仓的后面带来 Type-C 的充电接口和重置按钮，在滑盖正下方中间位置，3颗 LED 电源指示灯一字排开。在滑盖后面隐藏着耳机的相关名牌信息。撕开标贴，就可以开始音乐之旅了。耳机需要正确放置到电池仓凹槽处，才能正常的充电使用。耳机支持充电10分钟，聆听2小时的快充体验，而且结合电池仓内的电池，能带来32小时的续航体验，满足一整天的聆听。耳机电池仓除了支持 Type-C 有线充电外，还支持 QT 协议的无线充电，带来更方便充电的体验。耳机还支持开盖即联的快速连接，让聆听变得更方便。耳机采用了高通 QCC3020 芯片方案，带来显示电量的蓝牙 5.0 低功耗传输体验，而且还支持高通 aptX 高清解码传输协议，带来高保真悦耳动听的音质的体验。耳机配有专属 Soundcore APP， 按耳机型号进行连接，这样就为耳机带来22种 EQ 音效体验，而且还针对个人的不同，带来专属 Hear ID 的个性化音效定制，还可以在 APP 中对耳机按键的操控进行自定义的设置。接着一起体验下耳机的实录音质效果，音质绝对是悦耳动人。再根据不同 EQ 模式，更会带来不同特色的音色效果。在不同的22种 EQ 模式，更加凸显耳机被10位格莱美获奖调音大师推荐的魅力。其中在专业 EQ 模式的设置中，更带来10位大师的精心推荐音效，更是更专业的音质享受体验，绝对对得起其价格，也比带来 HiRace 小金标认证要出色。除了音质好，整体的佩戴体验更是超级舒适，毫无任何压迫感可言，而且经得起强烈晃动，也不容易掉落。最后，耳机支持 IPX4 的防水，直接浸泡水中依旧没有问题，无惧日常汗水的困扰。Soundcore Liberty 2 Pro 蓝牙耳机，尽管没有 HiRace 小金标认证，但绝对是同价位的音质之王。